如果你是一位新手 iPhone 用户，恭喜你，拥有一部 iPhone 不仅象征住你的科技素养，更可以让你拥有无限的体验和乐趣。在这段影片中，我们将介绍给你10款 iPhone 新手必装的 App， 这些 App 将会是你生活和工作中不可或缺的好帮手，让你拥有更轻松、更便捷、更高效的体验。所以，不妨跟住我们一起开启你的 iPhone 旅程吧。 Facebook 手机 App， 这是一款让人上瘾的社交 App。 在这里，你可以与朋友分享生活中的大小事，或是查看他们的最新消息。不过，如果你想知道你的前女友现在过得如何，那么 Facebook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不要告诉别人，我才不会告诉你我有没有在查看它的页面。 LINE 手机 APP， 目前台湾最多人使用的传讯 APP， 是一款充满搞笑与创意的通讯 APP。 这个 APP 不仅提供简单的文字讯息功能，还有许多可爱的表情符号，让你与朋友通讯时更加生动有趣。另外，如果你想要和你的朋友进行私人对话，那么 LINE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你的老板知道你和你的同事聊天的内容吧。 WhatsApp 手机 APP， 全世界最多人使用的传讯 APP， 是一款简单易用的通讯工具，它免费且不需要额外的费用，可以让你和你的朋友进行文字讯息、语音通话和视频通话。如果你想要和你的朋友保持联系，但又不想被打扰，那么 WhatsApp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在与朋友通话时被父母打断吧。 Instagram 手机 APP， 这是一款给你发挥创意的社交平台，在这里你可以分享你的生活中的美好瞬间，或是欣赏其他人的作品。如果你想要展示你的才华，或是了解全球最新的潮流趋势，那么 Instagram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不过，记住不要被那些美丽的照片和生活方式吸引，因为那可能只是网络上的虚幻形象。 Google Maps 手机 APP， 全世界最多人使用的线上地图，是一款让你永远不迷路的神奇工具。这个 APP 不仅可以提供路线导航功能，还有许多实用的讯息，如附近的餐厅、酒店、商店等。如果你是一个喜欢旅行的人，或是经常出差，那么 Google Maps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在城市中迷路，浪费宝贵的时间吧。 Spotify 手机 APP， 全世界最多人听的串流音乐服务，是一款让你随时随地享受音乐的工具。这个 APP 拥有海量的音乐库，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选择喜爱的音乐，或是聆听主持人推荐的歌单。如果你是一个音乐爱好者，或是想要在工作或运动时欣赏音乐，那么 Spotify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在每次喜爱的歌曲唱完时再花时间寻找下一首歌吧。 Uber 手机 APP， 这是一款让你随时随地乘坐计程车的神奇工具。这个 APP 提供了方便快捷的叫车服务，你可以通过手机随时预订计程车。如果你是一个喜欢便利和舒适的人，或是想要快速前往目的地，那么 Uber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在街上四处寻找计程车，或是等待公共交通工具，浪费宝贵的时间吧。 Netflix 手机 APP， 这是一款让你随时随地享受影片和电视剧的工具。这个 APP 提供了大量的影片和电视剧，你可以随意选择喜爱的影片或电视剧，或是观看主持人推荐的影片和电视剧。如果你是一个电影和电视剧的爱好者，或是想要在家中放松和享受时间，那么 Netflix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在电影和电视剧播放完后再四处寻找下一部影片或电视剧吧。 YouTube 手机 APP， 这是一个让你随时随地探索和观看影片的工具。这个 APP 提供了数不清的影片，从音乐、娱乐、科技、运动等领域的影片，你都可以找到你喜爱的影片，
如果你是一个喜欢看影片和了解最新资讯的人，那么 YouTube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因为找不到喜爱的影片而浪费时间吧。 TikTok 抖音 TikTok 手机 APP， 这是一个让你随时随地创作和分享短片的平台。这个 APP 提供了各种音乐和特效，你可以创作属于自己的短片并与全世界分享。如果你是一个喜欢创作影片和分享生活的人，那么 TikTok 手机 APP 就是最适合的选择，因为你不希望因为无法创作和分享影片而错过了美好时刻吧。